我好累，没告诉你我一直早起晚睡。我讨厌这人情世故的社会，总要强撑着笑脸面对。明明已经撑不住了，却还要装作无所谓。不过就是一根一根把这一切都抽进肺。我讨厌骑1.5块的共享单车，省点85.8块买了包月。不管啤酒还是白酒，同样难喝，只为能有存在感，不被忽略。别人家的孩子那是别人家的，我觉得我也不差。我靠自己生活，或许有些落魄，但没有对不起家。5公里这距离，从公司一直骑到出租屋，压力一直都有，可我不想让自己输。有时候赶到凌晨，也会有情绪反扑，服从所有的安排，为了能交齐2400的房租。很陌生来到这大都市，我看到的不过是底层的那片 CBD 的繁华太上档次，我的位置在5环的外边。我也想在最高处留名，也想要红头半边天，可我的人生连毛坯都不是，怎么才能精装我的朋友圈？我想做我人生的主角，不想是跑龙套。我也想和我爱的人一起拍婚纱照。如果生活是句号，我想活成感叹号。妈妈，我的人生是旷野，才不是轨道。我也会在深夜偷偷流泪，虽说有泪不轻弹，也在社会上交了不少学费，还是要往前看。看着和我一起的同辈都已经衣锦相还，我也想回去撑起家，可却等车在公交站。我摸了摸兜，想点上一支烟，发现只剩空盒扔在马路边，想心满意合去附近便利店，打开手机余额只剩几块钱，看一看时间还在不停流逝，过路行人也都背负压力，开始对无谓的生活感到排斥，写不完的报告也不再生气。我的人生不应该循规蹈矩，发誓要努力，不甘愿平凡，想得到的成功该从哪里找取？指了指前方，把这首歌听完。时间就像细小的沙子，抓在手心也会偷偷溜走。人生限度没有加时，一直迭代更新，一眼望不到头。选择千万不要迟疑，其利断金才能做到未雨绸缪。成功不是一纸精彩的宋词，救赎没有绝对的出口。想要做永远不会枯竭的灯光和盛开永不凋谢的花瓣，尽管只有微弱的光芒，但也在尽全力的发散。这个世界能不能多一点善意？别把我的玻璃心打烂，给它镀上一层坚固的金，果断登上山顶，把整个世界俯瞰。人世间本就是单行道，想要回头后面写着禁止进入。现在太多人认不清自己，思想上的巨人，行动的侏儒。看着镜子里的自己怎么变了一个样子，多了许多不必要的装饰，装饰品只是表面上的陪衬，最重要的还是保护好自己的羽翅。碰一手凉水拍打在脸上，能不能清醒一点？回想起以前的日子，洒下一壶烈酒当作纪念。妈，我好累，没告诉你我一直早起晚睡。我讨厌这人情世故的社会，总要强撑着笑脸面对。明明已经撑不住了，却还要装作无所谓。不过就是一根一根把这一切都抽进肺。